本栏目由中草药护肤全球领导品牌百草集独家冠名。努比亚 Z9 无边框手机邀您参与互动，赢取态度新品努比亚 Z9 系列手机。百草集出发吧，爱情！上一周，四对明星夫妻结束了一半是海水、一半是火焰的生存初体验，也经历了人生中最多尖叫的三天。这一周，新的目的地向他们招手：人烟罕至的荒漠，被人遗忘的古城，随时随地会发生的沙尘暴，还有只有彻底了解才能度过的最大危机。他们正在等待着我们精心为他们设计的最大考验。在我脚下是一座百年古城，一座濒临消失的记忆之城。这座城几百年之前草木丰美，兵强马壮，这里边孕育着二十代人的爱情和悲欢离合，如今斗转星移，分崩离析，只剩断壁残垣，十室九空的空城。如今我们聚在这里，在这个记忆之城，只有爱情不朽，只有记忆永恒。这边没路走啊！好紧张啊！这次，我觉得比第一次更紧张。到兰州最大愿望来泡妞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的睫毛掉下来，快走！我这次呢，带了万能刀、一个绳子、毯子，还有……带这么多来，我觉得真的派不上用场了。脑子里面摘开眼罩以后，就是一片大漠，然后还有一群狼。到了，再待会儿。哇塞！什么？哇！我亮我亮我亮！我呜！我这什么地方？真的是石头呀！我们该不会是住在那个小房子里头？欢迎大家来到《出发吧爱情》第二站，永泰古城。第一场游戏叫《爱的起跑线》，第一轮挑战《爱的起跑线》，四对夫妻同时出发，最快到达出发地的人将优先选择交通工具。不同的交通工具对应着古城的四个城门，四对夫妻在规定时间25分钟内全部到达并点燃狼烟，就可入住古城，否则就将全体流放城外。本轮按照到达的先后顺序，将分别获得4、3、2、1的积分。本轮不仅会考验夫妻间的默契配合，更将四对的命运紧紧捆绑在一起。他们能否集体成功的入住古城呢？出发吧，爱情！你们会不会把自行车让给你们？哎，没事没事，可以，可以可以，没问题，可以可以，没问题。你敢动驴车吗？来吧。等一下，看地图，老婆，等一下。西南。郭京飞夫妻选择自行车前往南城门，李明顺夫妻选择板车前往西城门，西威李春炫被迫选择难度最大的独轮车前往距离最近的北城门，吴京夫妻选择驴车前往东城门。走，老婆上。没事，可以走。
老公走就好了，不要跑。那个驴会不会撞上我们呢？哎呀，老公，没白骑那么多年马呀。哎，你抽驴，你别抽我啊！小驴，我这是个上坡。郭老师，加油！哎，等一下。哎，好了。坐稳，你坐稳，你坐，你完全坐。你等我坐稳了再走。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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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。先等你。好 ，OK。走，你没坐稳，你坐稳，我坐得非常稳。啊！老公，你可以吗？这个不好掌握平衡。老婆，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屁股疼吗？这屁股太疼。你没事吧？屁股没事吗？这个真不好推。老婆，我觉得这样，你坐在这儿，然后你抓我肩膀。把包给我背，还可以给我一个保护。坐好了，坐好了吗？你抓我肩膀。你抓我肩膀。他累了，你别这样，他会不高兴了。不会的，鱼能跑50公里呢。那你怎么知道他前面跑没跑过呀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喘气了吧？累，咱们挺沉的。快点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上不去了。暴力摔了，没事吧，老公？磕到没有？磕到没有？没磕到。OK， 我来骑吧。行吗？你来骑，我来帮你助力。好，来。没动。哎，别转，别转，我手在里面。要这样，待会这。别动。对，这样一转就可以了。不是，往前转，要不然你就白弄了。不。全掉了那样。相信我。老公加油，老公加油，不紧，老公加油，老公加油，你会觉得比较好一点。哦，哎，我在后面帮你。谢谢。我当然是选双轮，因为双轮的话比较好控制，那单轮的话真的很难控制，因为它会歪来歪去啊，那你平衡不到的话就一定会跌倒啊。对，单轮的我拍戏的时候拉过，真的是很难控制。对对对对。老公加油，老公加油。1、2，老公我上体有没有比较好一点？有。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刚刚跌倒，没事吗？没事。好远呢。小心小心。哎，加油！你需要帮忙吗？没有没有，链子掉了。链子掉了。你们粘了。你会吗？我会我会。真的。就需要转着转着来。转着。往前，对不对？对对。你们链条断了。来，要把后轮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拎起来转。谁会弄啊？这个可以，等一下。OK 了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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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加油，加油，好，我们吧。我加油，加油 ，Lucky，Lucky，My Lucky。你不要唱，你不要唱。Hello。这个我们的 MV 是有一种不同的版本哈，还是我们的 MV。我们 MV 做的那个车还是比较好。
单，现在想想那也是幸福。好，上。啊，好沉呐、啊！老公，你好沉呐、啊！老公，你也是这样。啊！哎，真不行，老公。哎呦，这个他们骑自行车怎么会比我们慢呢？真的吗？对的呀。加油，加油！不行了，换人吧，老公，换你。啊！后面更累啊，老公。不行，实在太累人了。因为我们远，来，上。我们俩还是推着吧，我觉得推着比这个快。只要你手扶着。OK， 好。好，你来，你来推。好，你走。这回也会。你骑上去，骑上去，骑好。好，骑好了。你骑上去。我骑上了。你上到座上去啊。这不好推，你急什么呀？你好好说呀。好，非常好，只要你不上来就好。老公，我们唱歌吧，好不好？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我也潇潇洒洒，做你奔腾高校人世繁华。好了好了，扶住扶住，关键扶住好吗？扶住了，你甭管我。快到了，还有一个100米左右。好冷啊！对。哎，来，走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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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！我菜实了。啊？我菜长实了。这样看起来是我喇叭。我们会走羊屎运的。哎呦！哎，这个太体力了。驴车怎么会最近？对啊，人家对啊，所以其实人家选个驴车的。其实我刚才在路上我一直在说，我说老公，你为什么不选驴车？驴车你看的，因为是金哥驾驶的比较好。啊。老公，你是不是打他打的太多，他屎拉的就更多？不会不会。加油加油 ！Come on baby， 加油！他又要拉了。不会。他一甩尾巴就是要拉，因为他要把那个屎往两边拨。不会。古装戏没白拍吧？所以。但是古装戏都是那种在车上面假装自己跑得特快，你给我演一个。也都是这样的。你慢点，不，你慢点啊！啊！我们得从那边绕过去，这边好像是北门。从这里过。我知道。哇，老公，还好我们有带指南针来。对。厉害，老婆，你厉害。应该到了吧？这个石头那边。在哪儿啊？快到了，前面就到了。对，哪里有门呢？我好远啊！在哪儿啊？快到了。不行，我要帮老公一下。很好，老师这样很，老婆这样很好。因为海拔很高。我怕他拍拼了之后会吐还是什么的，所以就想要就是出一点绵力。小姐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，小姐？我在赶驴，是吧？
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我们都快到了，你就别让他跑得这么快了。水喝吗？等一下，我们包里有水，爸爸。我很快。哎哎哎！你喝。慢慢喝。这种高的地方，突然后悔，头晕。我们是不是跑偏了？错过了呀。我的妈呀！我告诉你，皇上，我老公现在不能，没有力气骂你，换我骂你，我告诉你，你给他接着。我的妈呀！你可以吗，老公？我可以的。对了，佛教帮我一下，看很好，这样很好，我可以了。啊！啊！啊！风好大，我自己骑完全骑不动了。我们到哪儿才算？可以吗？哇！加油加油！加油！哎！呼呼！哎！呼！这样看到你，我曾经跟你说过吗？如果我是一辆车，你是我的油。你就是我的友。我要给你加油。点赞。你如果累了，你就换我来推就试试。那不行，那不行。对不起，我太重了。没有，是我们跑慢了。到了，来。站着，站着，站着，你站着，你站下你。站着，站着。啊！啊！累死了。马上就到了，陈旭，加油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游戏结束。确定吗？啊！哎，爸爸，你还好吗？太远了，真的太远了。大家都时间内成功了，只有我们，就因为我们，大家都要住在外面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大家。充满了抱歉，因为他是在尽全力，可是，直到最后马上都要到了，他仍然没有要放弃的意思，就是还是觉得应该要努力的往前推。但是，就是真的
很难，这个车真的确实。整条命都没了。还好吧你？还好，柔柔。对不起，因为没事，因为我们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真的。屁股被车怼了一下。你是因为帮我，如果你不帮我的话，你就可以提前到了。我的自行车链子掉了。第一场游戏结束，宣布一下个人名次先。第一名，李明顺、范文芳。哇！第四分。亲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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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亲一个。哇哦！第二名，吴京、谢楠，第三分。第三名，郭京飞、包丽，第二分。第四名，李承铉、戚薇，第一分。没事没事。其实，戚薇跟李承铉的工作非常艰难。过程中也非常努力，但是很遗憾，戚薇跟李承铉晚于最后的截止时间，所以今天晚上呢，这个城门会关闭，各位要在城门外留宿。哎呀，四对夫妻首战就失利了，而这次他们要共同承担，共同流放到城外去。傍晚来临的时候，在那片荒漠上，气温会骤然陡降到零度以下，而等待着他们的将会是如何的考验？哇，好冷啊！不是这个，这么冷呀？这温差太厉害了，我快成冰雕了。给给给给，你可以吗？我可以没？就穿一层单的，你看看。没事，我这个挺厚的。欢迎来到今天晚上的住处。哪有住的地方？那间土房子，那间土房子。四对儿，大家要睡在一起了。各位极地挑战没有赢得胜利，只能露宿城外。对不起。对不起，阿佳，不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可以帮我。对对，你们是为了帮我们俩，对。我最后一个能帮大家的呢，就是给大家一人一件军大衣。哇！赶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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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人一件，先穿，先穿。阿佳，真的跑了？还一件呢？还一件呢？哎呀，别给他，别让他拿走，晚上咱铺地上。还有一件，不能给他，不能给他，越来给他。开门，开门，锁门了。师傅，开一下门。军大衣，就拿一件衣服。哎，好了好了。没有吗？有人没有军大衣吗？对对对，有人没有军大衣，还有。那边开了，那边没有没有，真没有真没有，一人一件了，走了。那你衣服留下来吧。一人一件了，我。有菜，看有什么菜。你会削菜吗？一点点。那你肯定是会。这还有。还有。哎，郭京飞，郭京飞。我在，我在。我在我的行李箱也带了卤肉饭的卤肉。肉。等一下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现在，哎，我在我的行李箱带了卤肉。会做菜的人先举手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有皮吗？有皮吗？我也会一点，好好好。那这腊肉要炒什么？腊肉可以。我觉得炒菜比较好。腊肉可以。炒椒，炒椒，炒灯笼椒。你像个老领导一样在这视察。嗯，不错。腊肉也可以用来炒包菜，包菜，对对对，哎，有高丽菜，有高丽菜，对，有高丽菜就好。我们今晚就吃高丽菜吧。有问题。
对。哎，我真的先问一下，这个烟筒如果不拐脖的话，这样会往下会不会有危险？大家如果忽略了怎么办？因为我们这个给早餐吧。那个会往回灌烟，送煤气中毒。这玩意儿太狠了。等一下，一二三。这里有。做菜人要水啊？小的。洗菜吗？里面的量是不是做三天分三天用的？两天。两天。两天。就是今天跟明天。他要炒很多菜。两天。我们可以大吃大喝了，今天。大吃大喝。这两天对。我们今天喝多了，明天就起不来了。楼上别太大力啊 ！OK， 下面那个松掉了，别太使劲。OK， 好了。哎，你们真的谁懂这个啊？是不是这么着更方便一点啊？你把它弯一下反倒恐怖，你就应该是一个直的，挺好的。弯一下就会好啊？没有啊，它现在是这样，它现在是口是朝上的，风那就只能是这个。不用弯的。真的吗？对，你确定？测试火航的最好。完了啊！啊，真的啊！那我多此一举了，这段可以不要了。我真怕哎。别怕。等一下。猜我。放。啊？放，没问题，放。好。不要，等一下，先洗菜，先洗。我跟你讲啊，那个菜先洗。先洗芹菜这种好洗的。芹菜先洗。然后拿那个包菜出来，拿包菜出来洗。包菜我把外面叶子扒过了。啊，哎，你们那个要不要最后再烤啊？因为菜都还没弄呢，饼就先好了，会越来越干的。过一多久好吃？对，饼不用那么着急。小心点。哎，真的没事吗？我靠，夜这么夜里往里灌呢。老公，你慢点。麻呢这是。哎呀，保险起见吧。辣椒丝，哎，都用了吗？我等你们先切好高丽菜，我才一起下。好了，高丽菜好了。啊，是的，还可以煎。好，就放着呗。来，你们有人去要去尿尿吗？直接走了，我很快就回来了。走了。我们先喝一口，奶奶。来。我们用碗吗？不用碗。阿里能洗手啊？哎，这边能洗。怎么了？没事。哎呀！那我老公为什么屁颠屁颠就跑出去了？我这真的这比过年开心多了。再来一瓶白酒就中。你们这两个人的人生幸福跟和谁在一起、吃什么东西、做什么事完全无关，只和酒有关，好吗？我们家这有的时候你跟他说话，他都没有回应的，没反应的。他就是。是吗？永远都在这不大想着他。我给我来点，来点手。不是，我们俩是反的。是反过来。就你理他，他我在说，他就。这个很好吃，你可以教我呗。对，再炒一份。哎，因为这个是内地的菜，我是猜的。这真的很好吃。哦，我刚刚一个人吃了一碗吧。哇！我老公从来不进厨房。是吗？你给小孩喝红油。哎，男生换尿布的时候他会嘘嘘。对。什么？是好料来是吗？哇！老婆。哇！哇！好像冰雕啊，没有？哇！水立方，完全不像我们白天看到那个土城啊。冷不冷？不冷。我也要。好想进去啊！我向往。我学你们。老公，你水不行。没事。我背你。我背你。
高处不胜寒。你要高吗，老婆？要高吗？我们都要这样，都要这样的啊！看看谁的腿部肌肉发达。太坏了！没事没事，来，儿子也害怕，抓着我。我们明天有机会玩个游戏进去吗？对啊。进不进去吗？可以。真的？里面很美吗？美。你去吗？拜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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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是很意外，我们从第一集第二集，那我跟我太太那最后一名嘛，对不对？其实我压力很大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太太真的很想要那个童话，她回去之后呢，她老一直跟我讲说，老公我要童话，那我就把它放在心上了，就说这次无论怎么样，我都要努力，拼死都要拼一个童话给我老婆。该说点什么呢？晚上做菜。今天看到他，他咦，我很欣慰，我很欣慰。老婆，我想要说，对不起，我今天我笨，我真的是只是很着急的，最时间要25分钟以内想要完成这个任务，没把你保护好，这个。Sorry， 老婆，明天我会更努力保护你的。今天一天是我过得最快乐的一天，感觉大家住在一起像过年一样，我真的感觉到很温暖。谢谢，谢谢厨房的爱心。没想到明顺哥做饭做的真的挺好的，还有就是谢楠也是楠哥，在这方面要向他们学习，因为。到目前为止，我只会做4个菜。你今天非常的棒哦，因为你选的交通工具让我们得了第一啊、哦，好高兴，好高兴哦！你让我很骄傲啊、哦，因为你上了一手的好菜，大家都赞你的菜很好吃。I love you， 妈。到最后炒菜开始，明顺哥主力负责这个部分，但我没想到他居然发挥的这么好。然后你再看我老公，就属于我在那边切菜的时候，他溜达过来看一眼，啊，又溜达走了。不知道今天是不是受到那个明顺哥的感染，我今天最后在烧汤的时候，他还过来帮我翻了几次勺，我就觉得已经挺欣慰的了。今天还是要跟老公说辛苦了，我真的是人生当中最重的一段时间，所以真的很耗费体力，一定是很。辛苦的过程。在我身后，这是一个400年的古城。我们毕竟是一个时间的动物，就这些时间，在多大程度上影响了我们的爱情。比如今天，像吴京第一次看到做饭是一个什么样的过程，并不是君子就一定远庖厨。像文芳，就是在过程中尽力的参与游戏，帮助明顺哥能够获得今天积分的第一。我想换一些角度，其实是作为个体人的修行的第一步。相遇呢，靠缘分；相守，靠修行。希望我们的爱情。会是一座永远年轻的古城。你们可以把灯熄掉吗？我们在谈恋爱，好不好？因为我要看星星。你拍张照片好不好？要啊！OK， 走吧。
团更加的升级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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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礼物，这个是，这是美国队长，请美国队长来认领一下。祝爸爸安全。我本来要买 L 号，后来我让他试了一下，你说买 L 号吗？哎，什么声音？嗯嗯，你啥名字？你啥名字？哇！哎哎！不不不！刚好。袁宇军，你不不不！好大的火花呀！本栏目由中草药护肤全球领导品牌百草集独家冠名。本栏目由湾仔码头多菜多艺呈现，健康又美味。努比亚 Z9 无边框手机邀您参与互动，赢取态度新品努比亚 Z9 系列手机。哎，什么声音？你啥名字？戈壁的夜暂时安全了，夫妻们很快就都进入了睡眠。这响亮的呼声大概在投诉着这一天的辛劳，而唯有吴京常常在半夜起来检查煤炉，以防大家的安全。太阳终究会升起，而挑战也必将继续。美国的味道，你们参加选美？小准，小准脸太肿了。哇，被风吹走了。来，我们互相把它扶起来。顺哥，交给你了，我去上厕所。那多不好意思。这儿这儿。哇，你咋知道我要要你？我不知道你咋嫁给我了呢？可能是一时眼花。很奇怪的交通工具。哇！乖。咱们开始上骆驼逛古城。祝爸爸安全。往前。品牌是吗？哎呦！不要骑马，真的。各位老师扶好。乖乖哈。娜娜，哦，哎呦。昨天被拒绝的古城，这一刻终于在夫妻们的眼前清晰起来。百年间硝烟尽散，每一个角落都提醒着各位明星夫妇们，这儿可绝不只是谈情说爱的地方。在那儿，在那儿。小哥，你真厉害。
欢迎各位。刑场的感觉，吓人。行刑吗？这个游戏叫《爱情的割舍》。爱的割舍，四个老婆将被吊上高空，与老公回答默契问题。夫妻二人按照积分顺序轮流答题，答案一致，老公可以砍断任何一位老婆的一条绳索，每砍掉一条绳索，老婆就下降一次。当三条绳索被砍断，老婆落地淘汰。本轮依照淘汰顺序积分，并且分出午餐等级。太狠了，这个！哇！好了吗？好。好，来，女孩子，哎，你们落地的时候啊，一定是这样，就千万脚不能这么跪着落地啊。嗯，举杯。哎，腿伸直。好。脖子往前这么呼住了啊。听到没有？嗯。坐好了吗？这题，小孩出生时候的重量，按公斤算，精确到小数点后边一位即可。把答案转过来面向我，精确到一位就算成功。第一个，范文芳，回答。2.85。2.85。谢楠。答对了，6斤9两哈，嗯，啊，这斧头不能剁你，要剁他。我希望我儿子胖一点。戚薇，6磅14盎司。耶。十级斧头，你打错，我们三个打对，不一定砍错的人。明春哥，你好帅啊！我是这样想的啦，我不知道你们同不同意，因为他们刚好三条，先把它给流放了。春哥，你要这样想，我已经想不起我孩子的亲属，他已经很伤心了，你还要去砍他。这不是在伤口上撒了把盐吗？我们现在是在沙漠上，没办法呀。对不起了，我就这决定了，你们自己想了啊。好，来，嗯，好，我要砍了啊，我数三啊，1、2，没了 ，OK 了 ，OK 了。武京，老婆。你要砍我是不是？吃药了没？今天砍哪个？砍哪个都行，你随便吧，你别砍我，你看清楚点，是我。金哥，要不然你先砍我吧。我觉得这样，上次那个金飞咱们拽了他一条绳子，今天还他一条，我们不砍他。对，多有意思，好不好？特别想砍他。嗯。刚才是那组是谁先到来的？咱们上一回你。砍吧！对不起了，大哥。好恐怖啊！程炫，早上起来我们刚敷过面膜，我们俩刚在一起敷过面膜。程炫，早上的面是谁吃的？谁做的？还是这句话，我是谁做的？好棒！欧巴，陈炫，欧巴，炫砍我吧，我恐高快。那为了校尉公平一下啊，抓紧。
第一次接吻在哪里？广州，我一定不会错的。城市，再精确下一个位置。写好了没？等等等，我没。第一次接吻。我等一下，想想。你想的是我吗？你不会错，放心吧。转向我。好，各位搁牌子搁在前面。文芳，回答。新加坡车里。这里，谢楠，第一次接吻是吧？香港，山顶。耶，哇！上海那个叫袋鼠酒吧。戚薇，上海，世界上另一个我剧组戏里。明顺，拿起你的斧头。好，我们公平，我们公平，我们公平，好不好？公平，我们公平，好不好？行，一，我三我就砍了。一，抓好，二三。都要砍是吗？都要砍，那我就来吧。这个是吧？啊！景飞，那我砍一下吧。谢楠，早点下来，都大家都那什么。你臂力行不行啊你？啊！啊！程炫，哥有两个是一根，有两个是两根。来砍我，砍我，程炫，我也想早点下去。你要砍之前，你先说啊，那下来的一定会的，一定会的。先把眼镜摘了，脚抬起来，脚，你要砍我是吧？来，你要砍我是吧？你脚抬起来，三。哎。你脚抬起来，三。吓人呢！各位丈母娘的生日是哪月哪日？这不是我的妈妈吗？丈母娘就是你的妈。行，哎，哎，看都看不见，看不见啊，没法提示。从第一个开始，文芳，五月五号，五月五号，明顺，来，拾起斧头，你真的不知道对不对？我不为难你，我就帮早点帮你，好吧，好不好？我不为难你，我不为难你。哇，我这太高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没事。好吧，一、二、三。害怕。没事吧？丈母娘好吗？先放松点，先放松一点。我不行了，没事。哎呦，吓哭了。没事。好了，放过我。好。哎呦呦，吓成这样了啊！这么怕疼啊？没事。不是，那是一种身体的反应。其实我倒觉得还好，心里还挺庆幸的，但是那个眼泪就已经出来了。恐高的人都会这样的。准备好了吗，谢楠？准备好了，但是有一个特别的情况，我要说明一下。我妈身份证跟她出生的日期好像不一样。我该不管你事儿了。好，我什么时候给你妈买礼物？你这我怎么弄啊？我给你妈订过飞机票。哥，你可以现在还可以改一遍。我不改，不改了。该死鸟朝天，不死万万年。说。
8月2号。准。这生日我记得，为了公平起见，这样大家公平一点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把最好的选择权交给他了。对对对。老婆，眼镜摘了。不是，我想看郭京飞的答案，看一下，看一下郭京飞的，真的。我看你差多少啊，郭京飞，让我看看。我这个人最讨厌的就是形式上的东西，心最重要。反了。写的什么？我爱你丈母娘。OK 也 OK， 好，也 OK， 选你。行，也 OK。七妹，哎，说。1958年11月3号。我们，然后等到红绳那一关的时候，如万一我们遭遇了，我们不抢你的绳子。可是我记得上一期的历史，你们直接背叛了你们的。那我们这期还了一根绳子。那你就看着吧，对吧？板砖怕武术，对吧？对吧？你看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因为上一期我们能得到我们的童话，也是因为你们留给我们一个绳子啊。我真的很害怕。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你这样砍，你小心。啊，老公，你手会受伤的，你不要管我。没事，来了，一、二、三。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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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。啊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刚才好不容易做好了准备，你居然没有砍断。好了。头头头往前，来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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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、二、三，哇，那我真的不行，没事来，别着急，他这是凌迟处死啊，一、二、三，三，三。李承轩，你等着吧。我记住他了。嗯，我要小心了。加强警惕。嗯，下次该弄他了。真的吗？这样才好玩啊。嗯，好，我支持你。老婆在怀孕的时候最喜欢吃什么？哇哦。文芳，日本料理啊，真的，你还吃生的？日本料理烧烤肉啊！七位，火锅。不能过去，准备啊，他可慢了。李承宪，我告诉你要一次做到，我跟你急。这个很难说呢，他做不到呢，方姐，做不到呢，方姐。来了，一、二、三。李承宪，你是我的偶像，殉爆了！一、二、三，啊、一、二、三，啊！放开我！
我还是这样吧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别走，别走。这样好一点是不是？哎呀，讲宽裕点，老婆，对不起你啊。没关系。啊？啊，客气啊。没关系，我们有三分。两轮游戏之后，各队夫妇目前的积分状况，李明顺范文芳夫妇积七分排名第一，吴京谢楠李承铉戚薇各积五分，郭京飞暴力目前积三分排名最后。比赛过后，四对夫妻将迎来特别的午餐，81岁的常爷爷和79岁的严奶奶相濡以沫61年，是名副其实的金婚夫妇，他们已经在这座古城生活了一辈子，经历岁月洗礼的感情和经久不变的陪伴将带给他们如何的感动。那边墙上是爷爷奶奶他们年轻时候照片吗？对奶奶79岁了，常大爷跟爷奶奶结婚61年。那有什么保密可以保持这种新鲜的爱情61年？有什么秘方教教我们吗？教我们，我们都是新的，对，我们是新人。谢谢。老的了啊！哎，我们出去吃饭吧，带爷爷奶奶一块儿。好，我们出去吃饭吧，王老师。出去吃，来来来，他们来帮忙端菜。好，来来来，爷爷爷爷，您坐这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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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。现在各位的做法呢，是按着这两天的总积分做的。奶奶，你们在这能洗澡吗？知道没意思，大家。没有洗澡的。没有。就拿盆子涮涮是吗？平时。不知道没意思。那厕所呢？厕所也没有。这地方没有厕所，也不能洗澡。你们只能吃羊腿啊，惨饭，我很惨哎，这样，这样也挺惨的。吃羊腿不行啊，我们可以分享，我们可以分享，我可以分享。好惨，他们吃不完，不可以分享，原则是不可以分享。哎，我们这个饭也挺好吃的，对啊，不错，还有咸味呢，是吗？这叫什么饭？冷饭，知道吗？这是爷爷你准备的吗？对，拿过去，拿过去。对，拿过去，拿过去。传过去，传过去，传过去。啊，这里面还有肉呢，真不错。太好吃了，哎，真好吃。这样好好吃啊，好好吃。嗯。传过去，传过去，传过去。要别掉了，传过去。好吃。好吃啊！哎，爷爷，你吃面吗？吃，面，要不要一点面？哎哎哎，他结婚了，我的女人，你把人家吓跑了。注意了，注意了，爱巢争夺战即将开始，四组夫妻，三间房，一间豪华房应有尽有，两间普通房可以正常休息。没有争到房子的夫妻将会被流放城外。爱巢争夺战，四对夫妻分别抽取任务卡完成任务，获得钥匙。古城内分布着33间被锁住的房子，利用钥匙找到能成功开锁并藏有红气球的房子，就代表成功入住。三个房间确认主人后，剩下的一对将会被流放城外。究竟谁会成为三间留宿地的主人呢？本场挑战不积分。在那儿，老哥，你真厉害！老婆，你抓我行吗？不行不行，你别浪费时间了，快走吧，郭云飞。太可气了，你们！现在小朋友会把任务卡交给各位，请抽取任务卡。出发！我们要出发。怎么找？怎么找？拿第一个 ，OK。可以选吗？拿了就走了是吧 ？Ready go。现在冠军洗吧。是不是就是 AD 啊？哦，
的位置，然后我们去避，避在哪？鸡呀吧？哪里有鸡呀？一定是有树呀。嗯，我们。哎，我们在这边，老公，左边。就是这边。这边吗？我们裤子要掉了。鸡脚，鸡脚，鸡鸡鸡。哦，看到了，走。那边有个鸡蛋，老婆。哇塞，老婆，煮饭给我，我做。绑在鸡脚上，没有啊？有有，在它翅膀那边。老婆，我用点衣服围着它。用你的衣服围着他，本栏目由中草药护肤全球领导品牌百草集独家冠名。本栏目由懂得护理的千金静雅关怀呈现。老婆，我用点衣服围着他。老公，我用你的衣服围着他。到底在哪里啊？等一下，孩子，取钥匙任务地，钥匙在哪儿啊？这啊，这，先拿个棍儿，你劈腿，劈腿，还有你让我劈腿，这唯一的一次可以让你劈腿。好的，哎呦你，直接把他打倒，用力的拔。你不要动。我不动，你控制我，往前一点，往后一点，你说。往右一点。等一下。没事，你不会掉，你抓我手。不行。哦，我们看到磨盘了。哦，把豆子磨完之后，钥匙就出来了。不掉，我怎么觉得豆子不掉呢？石磨是坏的，好吗？它磨子不往下掉啊，根本。对啊，豆子不掉呢。那壁不是指这边吗？哦，在那边吗？对啊。走。这个吗？是。
老婆。这个呢？对呀，老婆，对。钥匙。没事。啊？他弟在医院里。老婆进去。啊？让你进。老公，老公，这里。老公，那个。老公，这里。老公。这，老婆，这，老婆。怎么样，啊，你们？在扣钥匙。小心啊，小心啊。我现在把重心。老婆，你把这个手给我。这样，对，好。往后退。往后退。我觉得你直接打他就好了。不行，啊，不可能打不下来，我已经试了，没办法。哇，就跟你说打了吧，快走。拿入卡，过入卡。脚没事吧？这儿，这儿。小心，小心。这不是。小心手。这不是，我看得到，他们已经把这个堵住了，这个塞。这么大。哇，啊，好累。我妈这边。是个体力活儿，老师们，哎，什么？找到了，这是钥匙，走。啊，这是吗？这是。不能寄两板啊，能不能打开？不能打开，我们就赶紧走。他不是每把钥匙都能打得开的，走。走。啊，快！是我们的。啊！他们打开了吗？我去叫他们。来了！哎！继续。我们打开了。哎！哇！啊，他们已经打开了。有很多假房子，别浪费时间了，快走吧，郭云飞。郭云飞，速度！生气球！生气球！生气球！这不是气球啊！哇！生气球！哎呦，你拿出去！来来来，三个！快点快点
我们已经建好好方了，。可以，媳妇儿，试试这个，我去看下面。好。成功入住普通房。红气球，那查单子。哎，这里有一个。这里。好了。哦。耶！开了。这气球。还有红气球啊，行。气球在哪里？就这个，不是。气球在哪里？
锁呢？爷，我还要怎么升起来？要绑在门上。等一下啊！等一下，好，绑在铁门上。哈哈哈！我们有地方住了喽。哇！再来！嘣！耶！住的地方决定了。找呢？对，我们还在找。我们找到了一个，打开了锁，可是里面没有红气球。那你快去找呀！对不起，老婆，我可能拉磨拉满了。去他那个房子门口的时候，我还说耶，这个红气球，我就想去解气球，先占了再说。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刻，李氏夫妇就从门里面出来了，然后用一种特别豪整以暇的表情跟我说：“要来串门啊！”我当时心砰就碎了一地哦。我们从我们的大厅一出来，看到他在拆我们的气球，我们也说他真是还蛮天真的。他们是分头找的，钥匙只有一把，怎么办呢？他们的战术失败了。找到了吗？我没有。Hello！ 你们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们的房间？那个有房间啊，还不错，有个炕，然后像新婚的那个大红被。恭喜！恭喜！我们拿到了，我们听到了广播。我也听到了。那你们小叮当，你们今天要注意啊！加油了，今晚。哎呀，好玩。好，我来宣布一下爱巢争夺战结果：豪华房，李明顺、范文芳。哇！真是咸鱼大翻身。所以无常是常。咸鱼看过豪华房了吗？看过了。哇！好不好？突如其来的幸福，真的是。真的是应有尽有。这是我们家的洗澡。嫌我脏是吧？对。我们先洗得干干净净的，太豪华了吧！没事，拿，请客，我今天请客。闻到一个很香的味道。你看，老婆，你今晚睡好一点。很香。你老公好好的招待你啊 ，OK？ 什么叫招待？帮你按摩。按摩。帮你按摩。用精油。好。李承铉、戚薇也拿到了一个房间，怎么样？有房就好。有房就好。说的真好。有房还有卤肉饭。何静飞、包丽也拿到一个房子，看到了吗？我们都看到了，我们的房子像婚房一样，红被子、红炕。最后呢，景哥跟谢楠今天晚上要流放。接下来的物资房将根据《爱的割舍》的游戏决定物资房拿取物资数量。李承铉、戚薇夫妇得到4分，可拿到最多的5件物资。被流放的吴京、谢楠夫妇得2分，只可拿到3件物资。郭京飞、包丽夫妇只得1分，只能拿1件物资。豪华房获得者李明顺、范文芳物资丰富，无需进入物资房。程炫跟戚薇选一个吧，我来。Go， 这次我老婆选。看一下所有的巷子。巷子什么？所有的巷子。好好看一下巷子。一
老婆会拿什么？你觉得？可以，现在可以保暖的。可以保暖的。可以保暖的。哇！哇！是烟花，烟花，烟花呀！是烟花。还拿了什么？艾条。真好哎。艾条。然后还有个手机。谁的手机？因为我们的手机都被没收了啊，所以他这里面有一个手机，然后我就说，那如果能找到有网络的地方，可以给家里面报个平安。但你们可以拿五样东西啊。快去再拿两个。哇！对，拿一瓶水，矿泉水，然后还有这个，这是个医药箱。怎么了，老王？啊，我去了。去吧。哎呀，肯定加油加油，三样不用给你抓羊去。还不出来？谁在催我媳妇儿？我很快，我很快。不着急，不着急，老婆，没关系。我没有找到睡袋，他们没有睡袋。有，别关心，别关心，没有，没有。他只有睡垫，没有睡袋。那就睡垫，不要袋子，没关系。你把你保护好，保暖好就好了啊！我选择障碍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老婆。就这样吧。来了。哇！说说看，选枕头是因为吴先生特别挑枕头，他到哪儿睡觉没有个好枕头，基本上都睡不好。然后这是我觉得要用的马桶，后来在马桶和面包中我选择了马桶。就选择出不选择进，对，就先解决出口问题再解决进口问题啊。我选什么呀？吃的咯。好啦，你们还有一件，来吧，选一个人去吧。好的。也没什么选的了，我就进去拿一下。出发前你们把这瓶酒打开。对，我拿它就是为了我们等一下在你们送你们走的时候给你们送行。喝酒温暖，喝酒温暖。还是拿面包。哎呀，很难割舍呀。好难决定。拿饺子吧。拿饺子。我也是这样决定的，还送了80克呢，好会好会过日子呀。对呀、啊。那下面呢，一个环节就是我们马上要送吴京跟谢楠去烽火台，出发吧，喝一杯送行酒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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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们两个还没喝呢，我可以。哎，我要给你暖包呢。把重心放后面，起来的时候啊，来来来，抓好抓好。小白白，你要保他们周全。哎，慢一点，好嘞，好嘞，好，这边这边，好，拜拜。小心小心。拿走！欢迎登录优酷土豆、爱奇艺、乐视网搜狐视频在线收看节目，欢迎登录微博、微信、百度贴吧参与节目互动。感谢新浪娱乐、腾讯娱乐、网易娱乐、凤凰娱乐、搜狐娱乐、人民网、新华网、天涯社区、有拍、人人网、今日头条、新浪新闻客户端、腾讯新闻客户端、网易新闻客户端、凤凰新闻客户端、搜狐新闻客户端、酷狗音乐、天天动听、酷我音乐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